2011年，台湾超马好手林奕杰从土耳其出发，跨越6个国家，一路跑向中国大陆西安，耗费150天完成10000公里的丝路旅程。背后推手是现任福斯汽车的执行长张志龙。10000公里，那世上没有人跑过这么长的距离。当时的张志龙辞去了原先的工作，这是他中年追梦的开始，但面临资金募款、签证问题接踵而来，并没有让他萌生退役，反倒认为当一个想法够纯粹，一定会有人来帮忙完成这个梦想。当你很确定想要做一件事情，你不一定觉得你的能力跟资源是到了，同时你沿路会遇到很多的困难，当你的热情够，那邀请别人一起来参与，那这个热情就会变成你克服这些问题最重要的动力跟来源。如果丝路旅程是前奏曲，现在的张志龙则在工作之余选择投入艺术领域，每幅名画透过他的文字有了不同见解。要听听自己的声音，那想什么，想要什么，那先不用太去在意能力的问题，不过当你想做的东西，那你就多接触多学习，那有一天在一个意想不到的时机到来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用得上。从思路到艺术，跨领域学习，也许是从不完美中学习相互理解，才让张志龙汇聚如此丰富的人生故事。大爱新闻吕思萱、简元吉台北报道。法国